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6月2日新闻，我是嘉豪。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你知。连假头一天，各地头拢是人，各局表示讲，今以热男为主，明仔载有一寡人会先上北。中有一间韩国料理店，民众去食到刀仔片，店家解说讲是机器出问题，即马市政府也未去稽查。今仔日是5日节连假的头一天，各地头拢是人，这高速公路真侪路段也拢塞车。高公局表示讲，今仔日是以热男为主，是平常时交通量的1.4倍。若明仔载有一寡人会提早上北，特别是国道5号这中道过后呢，车就开始变多，呼吁民众出门进前就要先注意路况。透早，台东富冈港就出现排队的人，要坐船前往南市也是绿岛。大班客轮会当讲拢客满。5日节连假第一天，大批游客出现，屏东会当溜线，大班交通船也拢载满乘客，真侪人是规家伙仔要去小琉球度假。从早上7点已经开始不断在疏运，那预估今天登岛的人数会超过1万多人以上。苏花公路甲西部国道高速公路是有出去佚佗的车辆，警方加派人力。伫大陆高顶各大风景区进行交通管制。高公局表示，22连假头一天有高当日交通量是123万车公里，是年平均平日的1.4倍。23可能会有8万的车条，其中国5有高，早起6点了后车会开始坐，要到半暝啊才会渐渐疏解。国一北向西螺到埔盐系统，国一北向南屯到后里的路段，在下午到傍晚的时候，也会有一些车流出现。高公局提醒，5日节连假，各道高速公路拢是采用单一费率，早起饭店到5点暂停收费。国三新竹到燕巢系统单一费率各拍8折。若想要避开塞车，建议分流时间改行替代道路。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咱国内第4轮武汉肺炎的本土疫情，还阁伫咧高原期，有要到8成的确诊者拢是感染到 XBB 的变异株。不过最近有医生发现讲，这快筛试剂对 XBB 可能是验袂准，准确度只有7成尔。是有署表示讲，针对到这款的情形，目前是也未收到通报，也已经要求业者1个月内就要交评估报告，确保民众使用快筛试剂的准确度。第4波新冠本土疫情同款伫高原期，有要8成的患者是胃着 XBB 变异株。不过有医师临床发现，国内新冠快筛的试剂最近是出现测袂准、假阴性的现象。譬如讲，有时大人伊的厝内人拢确诊，但是伊快筛是阴性，反倒安尼会去延误着治疗。他送来我们急诊的时候是休克或者是呼吸衰竭的状态，但是家属都告诉我们说他们在家里快筛了2次都阴性。但是呢，我们使用另外一个牌子的快筛，或是有的 case 是用所谓 PCR，就验出是阳性的，测起来是阴性，它有症状，也有可能在过段时间呢，你再测它就变成了是阳性，因为这个时候呢，病毒从喉咽的部分慢慢的呢到鼻咽的部分散布比较多了，它才能够被快筛所侦测出来。医师讲，台湾专案输入也是专案制造的新冠快筛产品，真侪拢无定期去做效果的测试。就以流感快筛来讲，若准确度无到8成，就袂当卖。但是新冠快筛并无8成，但是以目前来看，伊的准确度嘛，干那7成左右尔。评估了国际上的一个资讯，也都没有说，目前市面上的试剂对这个 XBB 没有办法检测它的效能。是药师提醒讲，新冠快筛试剂因为设计原理的关系，灵敏度是无 PCR 核酸检验遐悬，应该含临床的镜头做伙综合判断。目前是药师正在建立检验系统，后壁会针对每一件库存的产品对 XBB 变异株的检验性能，要求业者伫1个月内交评估报告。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南天狗这个疫情已经增加到21个病例，为着卖互这疫情摊开，伫连假的头一天，仁德区公所进行环境摒扫甲消毒，针对一寡讲袂听的民众，甲因囤的物件会强制清掉，而且要去隔岸的工地抽查，发现到这积水管啊内面这个水汽呢，共款检出阳性，已经要求厂商停工1礼拜，做环境摒扫甲消毒。门前的废弃物蹲甲敢若山里，敢若老正下通路。台南认到这户人，久当年蹲坑废弃物，真侪个开单嘛无改善，规厝间的粪扫，当地民众真困扰。影响到我们左邻右舍的环境卫生。我惊阮遮嘛会得着啊。
环保局小山鸟伫即间厝来去，称挖要2栋的粪扫，因为区公所19来库藏的时阵，伫即户人的积水容器验出鼻霉虻啊生炭源，卫生局嘛依照传染病防治法罚3000块。这个诱捕的蚊子其实都是阴性，那这个诱染桶来看也没有很多这个蚊子孑孓，那所以高度怀疑是从外地或是从其他的人传过来的。台南的本土登记者疫情愈来愈侪，2日新增加4例，目前累计21例，已经为认定探到东区永康鲜花这个所在。所以5日这连假头一天，市政府发动局处甲区公所做环境的清洁，过去建筑工地有查到真侪所在有水汽，发现许多瓶罐废弃物外，也发现阳性容器及地面积水的情形，其中3处工地并查获解决。本局也依建筑法58条勒令停工。民众防疫意识无悬，恐惊造成登记日的断开。市政府表示，若做住户囤物件囤真济，会先苦劝；若做无改善，搁验出鼻霉虻啊生炭，就会先开单举发，由清洁队来处理。那台南附近的高雄，也因为台南登记日的确诊者捌去过北高雄，卫生局早起原来派人去公山桥头这个所在做蠓糖生炭源的检查，也甲化学防治，希望会当防止疫情莫伫高雄断开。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5日这台北国际凌船锦标赛，今仔日咧伫咧大甲和平公园有比赛。下晡一场正特别的这个表演赛，是由台北市政府队加新长者、市长者，也个有癌症朋友等队伍做伙竞赛，展现出运动边缘。虽然去凌船的爱有人扶，就比赛定位前，船嘛还未掠得。这支由脑性麻痹、罕病朋友等成员所组成的挑战机制凌船队，也是发挥十足的运动家精神。行路都有淡薄仔吃力的脑麻朋友张浩君，这届担任鼓手，搁较安怎嘛无放弃这届机会。我会想要努力去跟上大家。如果没来参加的话，我可能一辈子接触不到这个运动。同款嘛是脑麻患者黄一贤讲，爬凌船爱用脚肚，对因来讲较辛苦。不过伊一点也都袂失志，因为参加团队运动对身障者来讲是真美好的经验。我们有缺陷的人，我们脑麻比较可以做的运动，可能都是自己做的，像一些游泳。我觉得团结是这个活动带给我比较大的一个启发。由视障者甲陪跑员组成队伍参加，虽然看无，不过也会使透过声音抓到节奏，动作真侪。很多活动我们都是可以参与的，希望大家看到我们来参与，也可以鼓励其他的视障或者身障的人可以一起走出户外，一起来运动。台北国际凌船锦标赛2日正式伫大甲和平公园比赛，下晡举行一场真特别的表演赛，除了新障甲视障者参加，也阁有年轻朋友组队，甲台北市政府队共同上场比赛。台北市体育局表示，希望透过这届表演赛，展现多元运动边权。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5日节，台湾各地头拢无共款的食粽文化。不过伫中华鹿港呢，这5日节除了食粽以外，阁爱食煎茶，这是鹿港才有的5日节点心。庙埕前志工分做2排，一卡一卡甲调味好的米粉糕落热鼎煎，民众嘛排队等要领伫5日节的鹿港才食会到的煎茶。食煎茶是咱传统吼。5月节的迄个一个习俗啦，所以我逐年拢会带我的囡仔来遮摕煎茶食啦。我国小3年离开鹿港，逐年拢倒来回味一下。鹿港食煎茶的习俗，民间相传是因为女儿补天的缘故。另外，嘛有一种讲法，较早善食人无肉粽通食，善心人士就用简单的食材做煎茶，发予民众。尤其伫端午节。前后呢，伊就是一个梅雨季节，咱的老祖先就效法着女娲炼石补天，用着这煎茶来拜天，就是咧补天，希望天公伯啊，毋免阁落雨，互因会当庆丰收。煎茶的原料简单，用米粉糕来做，咸的加韭菜、豆菜加虾米，甜的是蓝土豆粉。为咗表示社区伫5日节拢有免费提供煎茶，予民众体验鹿港在地的古早味点心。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
第五日即天就爱摕午时水，即食午时水无肥也水，即午时水啉一喙，较赢保佑食3年。台南县华庆安宫，逐年第五日即天，就会甲300多年的荷兰古井拍开，即古井到担内面阁有水，民众会爬登去保平安。原来已经停办3年的食西瓜比赛，今年庙方也恢复举办，现场是闹热滚滚。4星一到大法师带参会贵宾准备拍开有上百栋历史的古井。但市定古迹生华庆安宫每当拢会举办出午时水的活动。这个荷兰井敢若限定伫5日才叫拍开，早期提供予附近庄头做使用。不过到呾也有水源，真侪民众摕大大细细干仔来装，望会使保平安。请井泉成军5量新水，然后较开始取第一桶水。取水好，这信众会当取登去迄个使用。8点半就来了，然后等到现在大概3、4个小时吧。整午时水算讲长长的，会当迄个平安顺遂。传统习俗第5日在挂香包，代表气邪避煞。庙方特别准备鱼仔造型的香包送给大家。庙埕排队队伍定，人叉，马上就互摕完啊！另外，因为疫情停办3档食西瓜比赛，搁停办大人囡仔拢喙笑目笑。专门体遮吼，拢有种这个西瓜，我嘛是吼，伫这遮热的这端午节呢，办这个食西瓜比赛嘛，是替阮这个农民呢做一个宣传。吃完的话，虽然不知道是什么奖品。不过很趣味。庙方用心规划一系列的活动，互民众有食阁有掠。家长讲，这个活动嘛，互囡仔种一步入捌台湾传统的文化。记者李成武台南采访报道。美国联邦众议院211用口头的方式通过美台21世纪贸易倡议头一批协定实施法案。众议院税计委员会主席史密斯表示，这项初步协定是向世界来表示，讲中国是不度阻碍美国甲台湾深化关系。不过，前行政院长陈昌就讲，这个协定是无协调到关税部分。但是官员也讲，美国无要讲这项关税，并无代表讲这协定就无价值啊。美国联邦众议院进行以口头的方式通过美台21世纪贸易倡议第一批协定实施法案。美国讲，这要甲世界讲，中国无法度威胁美国莫侵犯和台湾的关系。This initial trade agreement negotiated by the Biden administration is a good step. It shows the world that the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will not intimidate the United States from deepening our relationship with Taiwan. 这项法案得到众议院通过了后，搁会经过参议院讨论表决才会生效。针对台美21世纪贸易倡议，最近是签第一批协定，所予前行政院长陈昌形容是无关税减量的豪华版经贸协定。三会理事长林碧峰就强调讲，企业上希望签的是台美租税协定，若会当签，企业会当减租税负担3%到15%，建议台美倡议算是不言心意。假设美国的政策不改变。没有人有办法，我们不能够强人所难。现在一直嘲笑说啊，没有关税协定，这个东西就不值钱，不能够说少了一样就通通把它推翻了。行政院政务委员戴振中讲，贸易倡议的效果无一定会比关税减量搁较歹。第一批协定签了后，第二阶段的重点会放伫环保、劳工和农业。上重要的目标之一就是扩大农产品的出口，但是第二阶段的谈判会比顶届搁较困难。我们国内对进口的这个农产品还是有一些特殊的，比如说农药啦，或者是说特殊的这些这个瘦肉精这些限制等等所以这部分要这个等于说达成国内共识呢，会比较有一些挑战。专家认为讲，针对环保和劳工的议题，上主要就是要符合国际标准。政府嘛有相关的措施在推动，问题未伤大，但是农业议题安怎让国人对卫生安全有共识，会是一大考验。记者综合报道。中国是继续派出军机军舰扰乱台湾。AIT 主席罗森伯格表示，台海的和平稳定唔那关系到美国利益，甚至会影响全世界。也强调美国会继续协助台湾自我防卫。那前印太司令哈里斯是呼吁华府对台海的议题应该甲战略的方向讲好清楚。
美军第7舰队公布，属于海华巡防队的斯特拉顿号20例行性经过台湾海峡。咱国国防部也证实，22美人由南向北航行。中国航母山东号编队4221通过台海，凸显区域局势多变紧张。AIT 主席罗森伯格表示，台海的和平稳定，若是美国关心，更加是关系全球，会继续协助台湾自我防卫。The United States has long realized and understood that Taiwan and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is a matter of international concern. A combination of deterrence and supporting Taiwan's self-defense capacity, building Taiwan's resilience is incredibly important. 美国智库外交关系协会台湾工作小组上新的新时代下美台关系报告中指出，台海冲突风险日渐增加，若爆发战争会对全世界造成灾难性的后果。小组成员之一的前印太司令哈里斯就向华府发声，要将战略无清楚政策转向战略清楚。President Biden has said 4 times, the Commander-in-Chief has said 4 times, we will defend Taiwan. Whoever the next president is, President Biden has set a standard, set a place, if you will, on the question of whether the United States will defend Taiwan or not. So as the report emphasizes, we believe you can't walk that back to zero. 哈里斯认为，拜登已经4摆公开表示美国会捍卫台湾，了后的美国总统拢要以此做新基准。那欧洲也加强关注台海，意大利海军巡防舰摩洛西2号22停伫日本横须贺基地。意大利媒体报道，巡防舰到印太地区进行远航训练，表达重视区域安全。阮韩目标就是希望台海维持现状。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进前拄访问中国尔，拜登总统拜二率伫咧旧金山的募款活动顶头，讲习近平是独裁者，一寡话虽引起中国反弹，批评拜登伫咧讲话拢无伫咧负责任的。寻求连任的美国总统拜登拜二暗下伫旧金山附近一场募款活动，向向讲伊伫2月下令甲中国的间谍气球拍落来时阵，中国领导人习近平根本毋知气球伫倒。伊讲这对独裁者来讲是真危险。气球拍落来时阵，伊甚至否认气球伫倒位。布林肯前脚才拄离开北京，拜登讲独裁者这3字，随后中美关系搁再制造议论。美方有关言论极其荒谬，极不负责，严重违背基本事实。严重违背外交礼仪，严重侵犯中方政治尊严，是公开的政治挑衅。那官方强烈抗议，有北京的民众表示，这凸显美国霸权心态的骄傲。也有人认为，拜登会安尼讲是选举的步数。我觉得他们一直就非常的双标，而且布林肯来的时候，从我们接待的态度也看出来了，其实是没人理他的。所以他们说什么其实也不用再在意，他主要是为了他们的大选嘛，为了拉票。中美关系为间谍气球事件发生了后拍歹去，国家台海问题和双边关系更加紧张。分析指出，布林肯进前去中国访问，真无简单，互两国搁再对话。不过拜登说来又个失言，可能会搁再互两国的外交造成负面的冲击。中美要搁走向和谐，恐惊无简单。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讲到观光畅水艇泰坦号已经失踪第4天，内面5名旅客是生是死全然不知。也因为机器有探测到新的声音，搜救队也把这搜救范围掠搁较宽。法国也派出这水底机器人会当畅4公里深。根据美国的海岸防卫队因的推测，到这个时阵暗时啊，这个畅水艇内面的上锁可能特别用了啊。空中海面也有追踪所有人员拢拼全力，都惊漏到1点线索，错过救人的机会。观光畅水器探探号失联第4天，搜索范围已经扩大到大约2个看来迪克州大。进前捌传出机器发现水下面有新的声音，法国搁较投入机器人去水下面4公里深海区域探测，也就是泰坦号有果会当到的深度。Several P3 flights have heard the noises. As yesterday, and we put assets there. We relocated assets immediately. 由水下面探险公司汉游之门研发的泰坦号，2021年起开始带游客参与深海看铁达尼号的残骸。这摆拢总载有1名驾驶甲4名乘客。驾驶本人就是公司创办人拉许，也毋过泰坦号的安全性一直真受质疑。2018年，有专家也捌写批互拉许，经过无经过时间认证的畅水器，恐惊有运作风险。也毋过拉许将机会有缘无先将畅水器送去专业单位检测，到执意进行观光营运。
there are only 10 vehicles in the whole world that can go 4,000 meters or deeper, and all of them are certified except the Titan. It's self-certifying, and what you call experimental. And is there room for experimental? Yes. To take people down? No. 专家也讲，泰坦号所在深海环境冷个乌，都像外太空加上河床有关价格，增加找找难度。因为经暗都是泰坦号散射用了的时刻，虽然成功救援的机会真小，来自美国、加拿大、法国所救队犹原无放弃任何希望。公司新闻有眼编译。地球有适应现象，搁再加上这海洋温度创新高，极端气候情形可能会愈来愈严重。世界卫生组织昨就指出讲，正在替可能会发生的传染病做准备。伫南美洲的秘鲁，这天狗这是真严重，要到15万人感染，要200多人死亡。另外，伫印度的东北部，因为烧风，温度规个称悬来到46度，已经要到上百人过亡。巴西南里奥格兰德州遭暴雨，大水引起道路甲厝造成生命甲财产的损失。附近阿根廷工作人员伫街路喷药水消毒，来应对庆悬的天狗节疫情。因为适应现象所带来暴雨，造成带病蚊仔的数量，和天狗节疫情是歹收煞。世界卫生组织强调，要为这代志做准备。WHO is preparing for the very high probability that 2023 and 2024 will be marked by an El Nino event, which could increase transmission of dengue and other so-called arboviruses such as Zika and chikungunya. The effects of climate change are also fueling mosquito breeding and the spread of this disease. 天狗节疫情上严重秘鲁通报病例已经超过14万6千人，死亡人数提悬到248人。适应现象和海洋温度一直创新高，已经达到卫星监测40年来上悬的水平。海水温度提悬，恐惊和极端气候更较厉害。除了北美洲特别到位的大风台季节，南马因为印度洋的季风受到压制，科华欠水，热浪来袭。印度北方邦温度升到46度，出现大量掉山的患者，夺走将近100条性命。तो गर्मी की वजह से काफी गर्मी की वजह से रही है। यहाँ पे सामान्य दिनों में स्थिति 10 से 15 की केसेस रहती हैं, लेकिन हीट स्ट्रोक के चलते ये पिछले 4-5 दिनों में स्थिति जो है डबल हो गई थी, 25 से 30 की स्थिति पहुँच गई। 这地区的电力供应长时间中断，无法度使用自来水、电风或者是冷气，造成大量掉山甲热衰竭的患者。研究发现，今年4月极端热浪受气候变迁发生的几率至少增加30倍。专家佫指出，热浪会佫继续，印度需要佫较好的应对措施。公司新闻电话前报道。北欧的冰岛有伫咧掠海翁，不过因为政府进前宣布暂停2023年掠海翁的活动到8月底。不过冰岛只剩一间公司有伫咧掠，而且伊接着是到年底就到期，会当掠海翁的季节只有到9月中。当地政府的措施虽然听起来是暂时禁止尔，事实上明年袂阁再核定执照，这代表讲冰岛日后袂阁再掠海翁咯。这是2022年6月，冰岛所出来唯一一间掠海翁公司。伫4年后，头一个掠到长秋海翁的情形。伫新冠病毒疫情来临前，全世界敢若剩冰岛、挪威甲日本，也是伫咧抵抗国际保育团体，也甲以上海翁做观光卖点的各国压力，持续伫掠各种海翁。不过，冰岛为2022年搁再掠海翁，反对的声音就超过支持掠海翁的民意。这个月初上新的民调就显示，已经有51%的冰岛民主张停止掠海翁事业，支持的比例为去年的4成高，落到这个月的29%。所以，冰岛政府进前宣布2023年掠海翁活动暂停，期限到8月底为止。换一句话讲，掠海翁业者敢若剩半个月时间会当活动，执照的期限到今年底届满，明年开始无要发放新的执照，行动永久禁止掠海翁。对这代志都要保育团体拍破画好，冰岛民众的反应嘛显得真复杂。Mér finnst það ekki rétt á þessu tímapunkti. Það er búið að ákveða alla vinnu og allt fyrir og fólk var að bíða eftir að byrja bara að vinna í dag
Þannig við finnst þetta langt að hafa gert þetta núna sko strax. Mér finnst hvalveiðibannið svo sem skiljanlegt sko. Bara upp á það með velferð dýra og annað. En maður skilur svo sem að þetta sé rekstur og hvað segir maður, vinna annarra, skilur。除了民意转向，连海洋事业摆起嘛，甲市场供需有关系。海洋污染甲气候变迁，也互科学家认为造成海洋族群变少，供给持续降低。另外，日本伫2019年国在掠海洋，填补日本国内的消费市场，这原来互冰岛的掠海洋事业减少重要外销管道。公司新闻请家人评议。伫美国有2间业者呢，因是用动物细胞伫咧制造这人造鸡肉，受到 FDA 的核准。即马美国农业部伫21也允准因会当上市。食品科技业者以 Just 机械的加州好肉公司上边食品的人造鸡肉，第一得到美国农业部认定安全会当食，sau đó来到会当伫全国餐馆超市来供应。Cultivated meat, put really simply, is real meat that is grown from animal cells. The meat that we cultivate is actually biologically the same. It could be a chicken fillet, it could be a hamburger, a hot dog. 人造鸡肉开启肉类生产新时代，大大减少放牧，专门种植只维持动物仔的牛草，加降低动物仔排放对环境的冲击。不过，人造鸡肉上产度看起来乐观，不过无代表将来的屠宰就会安尼变少。人造肉的成本比饲出来悬真济，而且也袂当像传统肉类安尼大规模的生产。It's at least 2 years, probably more than that. It'll be very small volumes. So think less than 5,000 pounds sold. And ultimately, to get to a point, we'll need to build much larger infrastructure. The real challenge would be how can you make enough chicken meat in the fermenter at the cost of the chicken, which is the lowest one. 目前，上边公司拍算生产大肉片，然后做成鸡排，也是烟签的型。好肉公司进前已经核准采用这种制成的新加坡，制造出鸡排、鸡甲、肉丝加沙底。公司新闻黄文林编译。伫台中有一间韩国料理餐厅，互民众指控讲，伫食蚵仔时阵呢，夹到刀仔片，虽然无受伤，不过认为讲安尼是伤过hạn。业者表示讲是机器咧夹蚵仔切地时阵无设立登记的。目前台中市食安处也要去稽查。将蚵仔分开，竟然出现一片刀片。有民众19暗前往台中市西区一间有名韩式餐厅食饭，摕店家免费提供的蚵仔想要食，一喙夹落去，煞夹到定定的物件，结果竟然是3公分长的刀片，好佳在无受伤。民众感觉真离谱，将影片放上网络。就发现嘴巴一咬，那一咬就咬到很硬的东西，然后把它吐出来。结果我就把它，因为影片，我就把它剥开来看，然后发现也是刀片。餐厅业者出面承认过失，强调蚵仔拢是使用食物处理机整齐一碟一碟切。也毋过内底的刀片无有经登记卡伫食材中，处理食材员工无发现，对消费者感觉失礼。除了无收用餐费用，也通知若受伤拢会负责，后续会请员工更加注意这一停，也会重新调整机器。我们的这个芋头哈，它是用机器切的，所以有一个刀片的确断在这个芋头里面。好，那我们也跟他说声抱歉。他当下也跟我们回答说，没事，善意提醒你们一下，希望我们能够留意，我们必须要把我们的机器呢做一些检整，我们要提醒我们的员工特别注意这一段。台中市是按照例例下昼前往稽查，并无伫现场产品发现物件，也毋过实在无离地顶，餐饮卫生欠点已经要求限期改善。申诉也抽查现场的产品，并未发现有类似的异物。另外，餐饮卫生的部分，发现人员未出示体检报告、天花板破损及食材未离地等缺失，以现场开立限期改善通知书，要求改正。如果不小心吃到肚子里面去，那是身体会受伤的。对啊，那是蛮严重的事。其他民众讲，食物件食到刀片，心内会留惊，第二来无法度继续消费。食安处强调，后续也阁会来复查。那有关无符合规定，会当依食安法开罚。记者综合报道。
进前外国媒体报道讲，咱台湾是过路人的地角，即马政府特别来改善，而且进前有讲，只要民众踏去哩过路线顶头，无论离偌远，这轿车、奥多摆拢爱先停落来，让民众过车路。本地月底要开始施行，却引起民众反弹。交通部长王国材今表示讲，早有含内政部沟通，这个政策先暂停，会另外搁做研究。白色轿车来到路口倒弯，到斑马线向停落来。影片放大来看，原来是有一个行人拄好行伫咧斑马线顶悬，这名小姐还佫一度惊到向停落来，但是犹原去轿车弄着。这个所在就伫咧台中市文心路3段甲四川路口，警方以道交条例告发无停留行人的驾驶。汽车驾驶人行经行人穿越道，有行人穿越，未暂停礼让行人先行通过，处罚新台币1200元至3600元罚款。随着道交条例修正，政府跨部门共识也订定了路口无停留处地的新措施，规定斑马线只要是有人，无分远也是近，车辆拢要全部停留。6月30号实施，结果引起了外界批评，太过严格，恐惊严重影响到车流。如果驾驶人因为看到人在那边，他就必须得停下来的话，那可能。如果以台中来说的话，那可能这整条路都会塞车。一下子把法令改成这样，我觉得是有点太矫枉过正了。民众认为改过头，交通部长王国材21号暗时赶紧甲内政部长林佑昌联络，决定暂停实施，会向行人已经伫咧斑马线近端或者是过中心线才需要停留的方向延期，后礼拜才会定案。不要说有人在人行道就完全要停等，可能是人在这个近端就是在中央分隔线一半的这个地方在这个范围内来讨论执法的空间。道交条例修正也包括会提高无停留行人罚款上限到6000块，而且需要接受道安监视。新法还未上路就引起了争议。对于新措施是不是会当互台湾摆脱行人地角的恶名，也阁需要时间来观察。记者台中台北报道。讲到最近的这性骚扰案件，对政治界、艺人界一直逼，即马也逼出讲，这法官有甲人性骚扰的问题。树林地方法院审出来审判长伫车顶甲一位查某法官性骚扰，放调离开审判长的职务。啊，那台南地方法院审市的法官，伊毋若性骚扰查某同事，佫会用话霸凌书记官加法官的助理。即马监委是要来进行调查。另外，进前因为性骚扰，互法院判爱赔人8万块的国民党立委陈雪生，经过拿牙调查了后，立委提名认定无特殊理由，不过伊就爱去上性别平等的课题。3年前的立法院临时会，国民党立委陈雪生这个动作，互民进党立委范云指控性骚扰，法院判决赔8万，确定了，拿牙嘛展开调查。公布处分结果，但雪生的立委提名确定无撤销，处分应该爱上性平课程。范云批评讲，国民党的性骚扰零吞论是宇宙级的笑话。我觉得国民党这样的决定真的是恶心，非常恶心。当天在议事现场完全没有任何肢体冲突，也完全没有任何肢体碰撞。在院会的现场朝野争议的时候，民进党团的委员在镜头没有照到的部分是怎么样子不懂得性平，比陈雪生还夸张严重的100倍、1000倍。面对伫政治界烧炭，这阵火嘛烧到司法界。前任政界法院院长李伯多防指控在任期间强咱女性剥削3届。台南地院嘛有一个市法官，艺术团半赤身相片，不当骚扰女同事，甚至佫几啊摆失控，用歹听话来言语霸凌书记官甲法官助理。监察委员李丽申请主动调查，要查清楚这寡行为是真是假。法院调查定数敢有公正客观，对着工作场霸凌是毋是长期放目？他身居高位，那还做这样的事情，然后来压迫或者是伤害他的同事下属，所以这一件事情呢，我们一定要去查清楚。认定他还是有3次施用甲剂安慰他们的行为。大方面对镜头，作为法院发言人，伊早是树林地院国民法官专程的蔡审判长，互人踮法官论坛出破讲，涉嫌假影关心工课。带打分发的查某法官去阳明山食饭，条件选无共落山，疑似停伫暗巷内、骹内、手内。对这件事件，伊否认有性骚扰，
士林地院已经开始调查，伫结果进行先做职务调动。为了避免将来如果分案出来，还是有他来当审判的话，可能那会引起民众误议的。自己呢也是挺免签。国民法官案件拢是社会所关心的案件，法院为要避免无必要的争议，该调离审判长职务去做刑事庭的法官。记者综合报道。2024年特别大选，这3位候选人各地拢是各展本事。不过，根据调查中共的民调显示，国民党的侯友宜最近支持度达到17%左右，这排名是排在第3名。挺过台面的国民党立委陈菊珍就建议讲，就爱设一个防转条款，标准会当定伫咧15%。洪振定讲是要来逼退侯友宜。侯友宜今仔日是呼吁大家爱做伙来团结。民进党的赖清德是发布包客家长影片，另外民众党高文哲之前有讲过中国爱伊出来选总统，今仔日也出面背回，讲这拢是话误。比赛一定要赢，对不对？新北市长侯友宜5日在出席中尊赛免费选手，也不过中国民调显示，侯友宜最近支持度落到17.93%，排名第3。今麦有挺贵派南亚立委陈菊珍建议，党中央爱比较当年洪秀柱参选，设定方针条款，底限设定15%。有78，那现在很多小鸡可能都会担心这个时间点跟那个趴数点，如果到15%以下就太低了。关心我们会团结在一起，会跳得更高，走得更远，最终我们一定会赢，达成我们的目标。国民党内一定有好的声音。初选失败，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是轻走基层，连假第一天，就到苗栗甲馆长将冬饮甲华拿代表食饭。昨天好像有讲到说，希望能够再为大家服务，像是松鼠呀。今次下独立参选，郭台铭笑笑无回答。也不过侯友宜5日在连假也启动组织战，请求地方县市长甲重要人士互相竞争。颠倒是民众党郭文哲方标出2016年伫台北市长任内，方面中捌公告中国爱选总统，郭文哲不提是谣言不准则。因为选举到了，一定会有很多这种抹黑抹红的宣传，很客气、很正常的交谈，然后就要无限上纲，那变成是吧？大陆希望我选，那这个我就没办法了。用行动证明很好吃，好吃对。他尬反中，断后还吵。民调暂时领先的民进党赖清德5日在发布包装影片，搭配客语对话，展现对客家文化重视，更加要揪近甲客家票的距离。记者综合报道。中航勤的高雄勤务部不满定爱调去桃园机场做事，过半员工组成的台湾机场地勤产业工会，昨就宣布讲，对即马开始连续3个月无要加班，也拒绝临时调班。根据了解，目前中央航勤公司有提出上改新的改善方案，甲一体调动的人数对11个人降低到9个人。不过，这款的方案也是无符合员工期待。工会表示讲，若准诸方无更较好的改善方案，伫中秋节的时阵会发起依法休假。中央航勤因为拖机的人力长期拢无够，直接调动高雄勤务部的员工，爱往北去桃园机场做工课，造成员工南北安尼走，无法度照顾家庭。过半的员工是组成台湾机场地勤产业工会，宣布连续3个月拒绝加班和临时调班。高勤部这边才会去发动一个拒绝加班、拒绝调班的这样子的一个诉求，是因为希望公司可以正视说人力就是不足。对，如果人力足的话，我们不会需要加班，我们不会需要这样子调来调去。根据了解，中央航勤高勤部的员工提出诉求，包括消透轮调的压力，甲高雄机场合理的人力保护够，希望中央航勤会当减少每一体调动的人次，提早结束调动的机场。另外，中央航空提出上新的改善方案，将每一体调动的人次对11个降到9个。今年上尾一体的调动，敢若到10月23，就是调动的机场爱到11月中以后才会结束。只是讲，若中央集团还是无法度提出更较好解决的方案，工会讲无排除会伫咧中秋节发动依法的休假。3个月内都没有任何改善的话，我们委员会在中秋节进行依法休假，那到时候高雄机场的航班就可能受到比较大的影响。
中央航空公司评估，目前航班暂时无受到影响，嘛会启动应变方案，确保航班拢正常来调度。不过工会呼吁资方，较紧和员工达成协议，停止不当的调动，无排除中秋节依法的休假。记者综合报道。真侪人拢有伫咧外口洗厝的经验，亲像我就捌当到正疼惜出外人的一个厝头家。即政府一年一届的扩大洗厝租金补贴计划，7月初3开始施行，今年搁再把这范围增加到18岁以上，希望会当照顾到50万户当咧洗厝的民众。不过有专家认为讲，这台湾的洗厝市场长期以来拢是暗捌捌的，真侪厝头家拢是偷走税，无希望厝卡去申请补贴，等于讲这个补贴是看有食无。政府宣布，2023年的300亿扩大租金补贴计划，7月初3正式开办。新户随来随办，旧户延续补贴。这届无需要提供厝主的资料，嘛降低年纪，18岁以上就会当申请。照洗厝的地点和身份的级别，每个月补贴2000到8000不等，嘛针对无同身份补贴，包括学生、单身、新婚小家等等。政府要照顾民众，不过有人也是在丢毒。我自己是没有申请，怕说可能会他在增加租金。对，就是台湾现在的状况，应该就是比较常跟房东妥协啦。也要看房东，就不是每个房东都可以啊。会影响到他们，就是他们可能缴税的。共洗厝申請厝税補貼，該係厝主同意。專家講，台灣租厝的市場長期無透明，絕大多數的厝主有走稅金的狀況，嘛無愛厝卡去申請厝税補貼。就是提供房東單一稅率，而且分離課稅，開大門讓房東不要增加太多的一個稅負的負擔。但是關鍵是納管。那因為納管的話，日後台灣的住宅政策才會有效，否則這一次的300億租補以及社會住宅包租代管都會卡在房東不願意曝光的情況之下，讓住宅政策都是事倍功半。要幫賺厝卡的負擔，專家講，政府要用源頭解決洗厝的污漬問題，這是真正甲民眾鬥相共。記者綜合報道。台灣的時段是愈來愈濟，要安怎有尊嚴活佇台灣，這是一個真大問題。在咱國內呢，人口老化上界嚴重的所在，就喺嘉義六卡永賢村，莊頭內邊也無長照據點。村長就講，因為這莊裡呢是無少年人時代愛去做實探食，無法度來退休，就算有長照據點，時代也無法度去。社区的时代哪开讲哪算牌，因拢是永贤村甲德本村的人，内底有一对母仔囝，妈妈一甲90啊，后生嘛有60外岁，算是老人顾老人。因两人的行动拢无方便，普通时也去厝边，村长斗注意。村长讲，这种状况伫遮真普遍。啊，煮饭遐拢嘛，阮两个母仔囝家己学白煮学白食尔。哦，可能台湾省啦，六卡乡或者老年化的问题算人口数上济的啦。根据嘉义县政府的统计资料，六卡乡的永贤村为2018年到2022年出世的红婴仔只有8个人，庄内拢无少年人，互永贤村成做人口老化上严重的极限村。拢70岁以上啦，占大部分啦。阮永贤村啦，少年人无倒来嘛，因为下港较歹趁食嘛。那照政府的政策，人口老化的所在，拢会有长照据点来服务老人。永贤、德本、鱼寮这几个庄头，老人侪煞无长照的据点，原因是种田的庄卡是大真济，拢无用咧做事，根本无少年人来退休，是大嘛无通退休，就算有长照的据点，嘛有可能招无人。我做工买啊，我做工买，我艰苦受苦，无一定我爱过好啊。针对无长照的庄头，乡公所有计划中央厨房的概念，先照顾是大食饭的问题，再搁豆豆来增加长照的服务。头一步就是生活化庄内扒饭的国小。我想要甲这学校想出甲活化起来，来甲改落做中央厨房，互咱安尼志工团伫遮煮的，来甲配散互来甲每一个庄头、每一个部落。虽然有时代讲，望望囝儿是坐伫身躯边，较赢长照据点，但是想到是坐倒来歹趁食，因也是甘愿互少年人出外去打拼。当来六卡推动在地创新的团队认为，现主时除了爱照顾老人，政府单位嘛爱想办法，互少年人通回来故乡。咩甲咱的文化
来甲安尼建立，啊，佮咱的产业，你甲做一个串联，互人会提供来遮生活、来遮工课的人，其实安尼来讲，其实咱就会有一个正循环。政府是毋是会当来甲咱做农民斗合作，看卖有啥物配套措施，会当互咱的农民会当有一个更较好的方向安尼来行。人口老化的期限村未来毋是消息，就是甲别庄甲做伙。村长就讲，以前是人留袂调，即马是叫人转来无才调。政府若阁无重视人口老化的问题，未来毋管是庄头改名，也是消息，最后留伫遮的物件，也是共款是无人住的厝，无人种植的地，阁有庄脚内底点点守护参园的老实大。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中华大学工学院的学生有组一个赛车工厂，对2015年开始研发，今年已经发表第7代路，即卖也研发出全台湾头一只无人驾驶的这电动赛车，按算8月时阵要去到澳洲比赛。掀开布条，全台湾第一台无人驾驶的电动赛车，毋但外观看起来就真厉害，就连车身重量比顶一台减轻40公斤，有250公斤。来到外口实际测试，油门一打免3秒半的时间，速度会会当来到100公里。上特别的是，这台车佫装有无人驾驶系统。第一次将无人车系统引入到我们的电车里面，那这台车可以同时具有了操控，也可以无人模式。对，那除此之外，我们也更新了6台车减重的部分，然后做了轻量化的设计。透过车顶的系统来判断车辆头前位置，会当轻松闪避障碍物，而且经过改造，这台第7代的车辆已经对时代进步，乘做电动车。系主任想说，既然就是世界趋势是从油车转到电车，那我们不妨也尝试一下，从自己来做看电动车。那就从那一年系主任的这句话，我们就开始跳脱到电动车的时代。这台电动赛车目前已经摕到澳洲方程式赛车的比赛门票，8月准备去德国参全世界比赛，希望为台湾争取到好成绩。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来看当时前画家任依柔，伊伫台南开个人的画展，伊真有想象力，也有创意，风格真活泼，咱做伙来看。一幅一幅的图，色彩真丰富，有果子、花蕊，也有人物的描写。这是当时前朋友林依柔的创作展。自细汉就对美术有兴趣的伊，介意用画笔来表达心内的世界。看依柔的画，他把那个挂山大佛画得非常有趣生动，跟我们平常大家认知的挂山大佛是不一样的。所以呢，他也让大佛呢喝了他最喜欢的珍珠奶茶，这是我们平常在画大佛不会想要的那个角度哦。台南市府为林依柔开设创作展，让社会看到当时前朋友所认捌的世界是生做啥款。这回展览依柔除了为大佛以外，佮开设明星系列，甲家己上爱的男子团体有奸情画出来，让人感受到伊美强的热情。希望大家都能喜欢我纯情的创作。我想感谢支持我创作的爸爸妈妈、家人、老师还有朋友。我会继续加油，继续创作。谢谢大家今天特别来欣赏我的创作展。除了画图以外，依柔也参妈妈做伙设计文创商品，让更较侪人熟悉当时前朋友。创作展会伫台南民治市政中心，一直展出到6月30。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是5日节，也是中国疫情解封了后头一个端午。伫广东有一阵妈妈真高白龙船，因对庄头开始比赛，即马已经拼到世界冠军啦。广东省东莞市沙田镇中卫村有一队特殊的女子龙船队，24个队员拢是地方的妈妈，年纪按31岁到59岁不等，普通时毋是做事就是做山工。为着今年的5日节龙船比赛，已经持续训练个月的，每天平均6点钟，骹手溜力动作真侪，拼开速度袂输查甫人，真專業。一講就嗰啲人會好齊心咁樣出嚟去做呢項活動啦。同村嘅打個電話，一呼百應㗎啦。中衛村有真久長的白龍船傳統，從來有幾啊隊龍船隊，
妈妈凌船队搁较是成就非凡，邦丽馆已经连续爬26年的凌船，有真侪出国比赛奖牌甲宝贵记忆。呢張就係喺1999年喺英國諾丁漢運動員證，呢張係我運動員證。中國兩個字，哦，高興到飛舞啊！笑到有牙冇嘢啊，笑到。今年是中國疫情完全解封了的頭一個5日節，幾個所在攏開放舉辦爬凌船比賽，已經讓4檔的香港國際凌船邀請賽周末佇赤條開放舉行。另外，大埔、屯門、西貢這個所在嘛有比賽，有真濟民眾攏走來觀戰，要來體驗真久無看的5日節氣氛。公視新聞施惠中編譯。文化總會甲抓風車劇團佇匈牙利布達佩斯演出《羅車鬧亮宮》，將佇埃菲爾劇場做最後一場。這場是參這個匈牙利在地烏克蘭組織合作，佇表演進程內邀請儕烏克蘭民眾到現場來甲演員互動，要用文化行動來甲烏克蘭相貼。第二日，即間文化總會甲抓風車劇團的《羅車鬧亮宮》戲出開始進前，是邀請儕烏克蘭民眾到場參演員來互動，伊是這文化行動典型台灣甲烏克蘭是合作會的。人布袋戲有偌好耍，看即陣烏克蘭囡仔的笑容就知影。透過台灣駐匈牙利代表處參匈牙利在地烏克蘭組織 Litera 合作，有儕烏克蘭民眾到布達佩斯體驗台灣文化。It's exciting, even for my age, because I can see that the smaller kids enjoy it much more than I do. A very big thank you to Taiwan for this place, to Ukrainian Taisha. 伫咧現場，台灣駐匈牙利大使劉世忠也參組織簽約，捐贈1萬美金幫助烏克蘭民眾。Між Тайбеєм і Києвом 8000 кілометрів. Але Україна та Тайвань набагато сильніше зв'язані. 另外，匈牙利上大的國際宗教人道救援組織 HIA 也認為，台灣透過文化藝術，確實會當互來自烏克蘭的難民囡仔濟幫讚。Because they have very, very deep traumas. If we don't help them, they will struggle with them all through their lives. Taiwan is assisting and providing helps these children to feel safe and feel happy. 台灣駐匈牙利代表處表示，自戰爭開始，台灣有真濟捐款甲物資送到位。代表處也不只有幫助踮佇咧匈牙利首都布達佩斯的烏克蘭難民，也參在地組織合作，甲幫贊送到其他的城市。記者郭文正春由布達佩斯報道。明仔天氣是好也是歹，做回來看預報恁就知。吉蘭到新竹對26度到33度，苗栗到雲林對25度到34度，嘉義到屏東對25度到35度，宜蘭花蓮台東對25度到32度。平湖金門馬祖對22度到32度，還有未來3天氣象。感謝各位觀眾朋友收看今日AM新聞，我是嘉豪，明仔暗時7點咱再相會。